大家好，欢迎来到好奇心在线课堂。这节课主要为大家讲解30FX3U 系列 PLC 中步进梯形图的功能及应用。首先，我们来了解一下什么是步进梯形图，它有什么作用。如画面中所示，步进梯形图是 FX 系列可编程控制器中用来实现顺序控制的一种指令。它可以以便于理解的方式表现基于机械动作的各工序的作用和整个控制的流程，从而使顺序控制的设计变得简单。因此，通过它所编制的程序，能让人更加方便地进行维护和维修，即使是第三方人员也能快速理解程序的作用。那么，是不是真的这么简便呢？我们通过一个示例程序来看一下。如画面中所示，这是一个点动控制的步进梯形图，是不是感觉很熟悉？但又好像有点复杂了。不要着急，我们先在每个 SDL 指令的前面都画上一条线，然后在 RET 的前面也加上一条线。好，这样我们就将这个程序划分成了5段。这5段程序呢，就可以理解为完整程序的5个步骤。那么接下来，我们对这5个步骤进行分析。首先是第一段，它的功能是上电时通过初始脉冲 M8002 置位 S0， 也就是进入到初始状态 S0。然后是第二段，这一段的功能是当系统处于状态 S0 时，绿灯点亮。当接收到启动按钮信号时，系统进入到状态 S20。接着是第三段，当系统处于状态 S20 时，气缸伸出到位后，系统进入到状态 S21。然后是第四段，当系统处于状态 S21 时，气缸缩回到位后，系统返回到状态 S0。最后是第五段，这一段只有一条指令 RET， 它表示步进梯形图到这里就结束了。也就是说，步进梯形图指的是从 SDL 指令到 RET 指令中间的这部分指令。好，这样我们就明白这个示例程序的功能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了解一下步进梯形图的特点。一，在步进梯形图中，是将状态 S 作为一个工序，然后在其中进行编程的。那么在这个示例程序中，因为我们用到的有 S0、S20、S21 这3个状态，所以我们就能知道这个程序是由3个工序组成的，分别是2、3、4这3段。那么同时，我们还能看出所有的工序都是从 SDL 指令开始的，也就是这3段的第一条指令。好，我们继续看步进梯形图的下一个特点。在不同状态中可以重复编写输出线圈，这个说的是万一双线圈的问题。我们知道在继电器梯形图中是不允许出现双线圈的，而在步进梯形图中，只要不是在同一个状态中出现2个相同的输出线圈，就不会被判定为双线圈。但是也要注意，如果在状态中使用的输出线圈在储存器中也出现的话，同样会被判定为双线圈，所以这种情况也是不被允许的。好，然后是3，工序推进时前工序就会转为不动作，因此各工序间的顺序就比较容易控制了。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我们来看示例程序。那么当系统在2号程序段，也就是在 S0 状态时，因为 S20、S21 还没有被置位，所以这个时候3号、4号程序段是不会动作的。然后当启动按钮 X0 获得信号置位 S20 时，系统就会驱动 SDL S20 动作，也就是进入到 S20 状态中。那么这时候呢，3号程序段，也就是 S20 内的程序就开始动作了，而这时候2号程序段，也就是 S0 内的输入输出就不动作了。好，这样我们就明白步进梯形图的顺序控制的方式了。然后我们接着看第4个，工序内梯形图有 on 执行、off 执行、off 不执行3种形式，因此在连续的工序中要注意进行必要的保护。那么这里对于 on 执行和 off 不执行这2种形式的理解应该比较简单，就是我们在第3点里所说的步进梯形图的顺序控制方式。那么这一个运算周期的 off 执行是什么意思呢？好，那么我们知道在 PLC 执行指令时，它是通过从上到下进行扫描运算的，虽然速度很快，但毕竟还是处于同一个运算周期内的，所以在步进梯形图的工序推进时，它的上一道工序在这个运算周期内还是属于执行的形式的，也就是这里所说的一个运算周期的 off 执行形式。好，这样一来，我们对步进梯形图的编程方式就有了一定的了解。那么在步进梯形图中的状态 S 是什么呢？它有什么作用和特点呢？那么接下来我们对状态 S 进行学习。如画面中所示，状态是对工序步进形式的控制，进行简易编程所需的重要软元件需要与步进梯形图指令 STL 组合使用。此外，在使用 SFC 图的编程方式中也需要使用到它，也就是说一个状态对应的就是顺序控制中的一个工序。那么什么是 SFC 图呢？ SFC 图也是实现顺控的一种编程方式，它与步进梯形图都是按照既定的规则进行编程的，可以相互进行转换，因此它们的实质内容完全一样。那么为什么我们不学 SFC 图呢？因为步进梯形图与我们常用的继电器梯形图更加相似，所以我们先学习步进梯形图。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状态 S 的分类。如表格中所示，状态可以分为5个类型，首先是 S0 到 S9，这10个状态为初始状态用的专用状态。然后是 S0 到 S499， 这500个状态为一般用的状态。那么也就是说，在默认参数下，初始状态用的这10个状态也不具备停电保持功能。接着是 S500 到 S899， 这400个状态为停电保持用的状态。那么对应的有 S1000 到 S4095， 这3096个状态为停电保持专用的状态。最后是 S900 到 S999， 这100个状态为信号报警用的状态。好，这样状态的分类我们就了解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关于状态 S 的其他内容。那么和其他的软件一样，
S0 到 S999 可以通过参数设定修改停电保持区域的范围，那么这一块就不再细讲了。然后是信号报警用的状态，那么这一块状态它既可以作为停电保持用的状态使用，也可以作为诊断外部故障用的输出使用。但是这里要注意，这两种功能只能选择其中一种，也就是说一旦其中的一个状态被用作了某个功能，那么剩下的状态都只能用作这个功能了。那么详细的内容就不在这里展开了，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自行参考编程手册。然后是初始状态， S0 到 S9 作为初始化状态被占用，它可以直接被状态以外的程序驱动，而初始状态以外的一般状态则都必须通过其他状态驱动，也就是说使用状态时第一个状态必须是 S0 到 S9 之间，如果使用了 S9 之后的话则无法被驱动，这也是为什么这些示例程序中使用 S0 的原因了。最后 S10 到 S19 作为原点回归被占用，和初始化状态类似，如果我们在步进中需要用到原点回归的话，那么就需要用到这10个状态了，如果不用的话也可以直接动作一般用状态来使用，但一般我们都会先跳过这10个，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在示例程序中我们直接从 S0 跳到 S20 的原因了。好，这样一来有关状态 S 的相关内容我们也都学完了，大家是不是对步进梯形图有了更加深入的了解呢？那么接下来我们通过一个工作任务的应用来巩固今天所学习的内容。我们先来看一下工作任务的控制要求，使用步进梯形图实现以下控制。按下启动按钮，系统启动运行，黄色指示灯、绿色指示灯、红色指示灯循环交替点亮，每盏指示灯点亮的时间为 1.5 秒。按下停止按钮，系统停止运行并重置，指示灯熄灭。好，接下来我们还是按照之前的方式来对工作任务进行分析。首先是电器元件，那么在这个项目中用到的电器元件有哪些呢？是不是有启动按钮、黄色指示灯、绿色指示灯、红色指示灯和停止按钮这5个元件？好，然后我们再来区分输入元件和输出元件。那么输入元件就是启动按钮和停止按钮，输出元件呢就是黄色、绿色、红色这3个指示灯。好，这样输入输出元件我们就知道了。然后我们来制作任务流程图。首先是按下启动按钮，黄灯点亮，然后经过 1.5 秒后绿灯点亮，同样绿灯点亮 1.5 秒后再到红灯点亮，最后红灯点亮 1.5 秒后就会返回起点，重新点亮黄灯，然后进行循环。那么因为这个工作任务是要求用步进梯形图来做的，所以接下来我们先按工序来分配需要用到的状态，最后再来处理停止按钮。那么首先我们将黄灯点亮 1.5 秒作为第一个工序，分配为状态 S10， 然后将绿灯点亮 1.5 秒作为第二个工序，分配为状态 S11， 最后将红灯点亮 1.5 秒作为第三个工序，分配为状态 S12。 好，这样工作任务中的工序状态我们就分配完成了。那么我们知道因为 S10 不是初始状态，所以它不能直接通过启动按钮进行驱动，因此我们还要将按下启动按钮的这个动作编写到初始状态中，所以我们先改一个初始状态 S0。 那么初始状态中的动作应该是什么样的呢？对，因为还没有按下启动按钮，所以这个时候就是所有的指示灯熄灭，系统重置，然后等待启动按钮按下，进入到工序1。好，这样步进梯形图的工序流程是不是就可以正常驱动了呢？那么现在剩下的问题就是怎么让它进入到初始状态。对，就是初始脉冲 M8002。 在示例程序中我们用的也是这个特殊辅助继电器，因为它只会在 PLC 重 stop 切换成 run 的那个瞬间得电，所以我们经常会将它作为程序的初始设定和初始状态的自备用。好，最后还有一个停止按钮，那么停止按钮的作用是不是就和这个初始状态的作用是一样的？所以我们将它作为一个进入初始状态的条件。好，这样任务流程图就制作完毕了，我们的编程思路也就清晰了。那么接下来我们进行 IO 口分配。通过我们之前的分析，我们已经知道要为 PLC 分配2个输入口和3个输出口。那么在输入口我们将按钮 SB5 作为启动按钮分配到 X0， 将 SB6 作为停止按钮分配到 X1。然后是输出口，我们将 HL4 作为黄色指示灯分配到 Y0， 将 HL5 作为绿色指示灯分配到 Y1， 将 HL6 作为红色指示灯分配到 Y2。 好，这样 IO 口就分配完成了。接着我们按照这个分配表来绘制 PLC 机械原理图。如画面中所示，这个就是根据我们刚才分配的 IO 口所绘制的 PLC 机械原理图。接下来让我们根据这个原理图进行电路连接。第一步，连接 PLC 输入信号，将 X0 连接到启动按钮 SB5 的常开数点，将 X1 连接到停止按钮 SB6 的常开数点。第二步，连接 PLC 输出信号，将 Y0 连接到黄色指示灯 HL4 的左侧端口，将 Y1 连接到绿色指示灯 HL5 的左侧端口，将 Y2 连接到红色指示灯 HL6 的左侧端口。第三步，连接24伏电源，将直流电源24伏连接到输出端的共一口，再连接一条到 PLC 输入端的 SS 口。第四步，连接0伏电路，将直流电源的0伏连接到 PLC 输入端的控口，将按钮的公共端进行连接，然后再连接到直流电源的0伏，将指示灯的负极进行连接。
然后再连接到按钮的工作端，也就是与零伏连接。好，最后是第五步，线路整理。线路连接完毕并检查无误后，根据工艺要求用扎带整理线路。接着我们将系统上线进行 POC 的编程与调试。那么根据之前绘制的任务流程图，我们先来写让系统进入初始状态的程序。所以就是 LDM8002SETS0， 然后再加一个停止按钮，就是 ORXE， 接下来是初始状态的程序。那么按照步进 T 进度的编写规则，要先写状态开始的指令，所以就是 STLS0， 然后是 S0 状态下的对应动作。所有指示灯熄灭，系统重置。那么我们知道在步进 T 进度中，随着工序的推进，上一步工序内的程序就会转为不动作，所以这里是不是只要将系统进行重置就能熄灭指示灯呢？所以我们用成批复位指令 ZRSTS10-S12。 好，然后是按下启动按钮，系统进入到工序一。那么因为我们之前给工序一分配的状态是 S10，所以这里对应的就是 LDX0SETS10， 接着就是系统进入工序一了。那么同样就是 STLS10。 好，那么工序一中对应的动作是黄色指示灯点亮 1.5 秒，然后进入到下一个工序，所以就是 OUTY0， 然后同时要进行计时，所以就是再加一个分支，然后 OUTY0K15。 那么计时到 1.5 秒后呢，就要进入到下一个工序了，所以就是 LDT0，然后是 SETS11， 接着是第二道工序，绿色指示灯点亮 1.5 秒，然后进入到工序 3， 所以同样先是 STLS11， 表示工序2从这里开始，然后是 OUTY1， 点亮绿色指示灯，接着再同时进行计时 OUTY1K15， 然后是计时结束，进入到工序 3， 所以就是 LDT1， 然后 SETS12， 接着是第三道工序，红色指示灯点亮 1.5 秒，然后回到工序一。那么这个和前两道工序是不是差不多？所以这个要怎么编写？那么同样先是 STLS12， 然后红灯点亮就是 OUTY2， 接着同时进行计时就是 OUTY2K15， 然后计时到 1.5 秒后回到工序一，就是 LDT2SETS10。 好，这样步进程序里的所有工序流程就都编写好了。那么最后我们还要写一个 RET来表示步进程序到这里结束，大家在编程的时候千万不要忘记。好，这样一来程序就编制完成了，然后我们将它进行变化，写入到 POC 进行调试。打开监控模式，我们看到这时候的系统已经通过初始脉冲 M8002 进入到初始状态 S0 了，所以此时对应的动作就是复位 S10、S11 和 S12， 同时等待启动信号的接通，准备进入到状态 S10， 也就是工序一。按下启动按钮，我们看到 S10 被置位，系统进入到工序一，对应的步进指令 STLS10 被接通，状态 S10 里的程序开始动作，黄色指示灯点亮， T0 开始计时， 1.5 秒后 T0 触点动作，置位状态 S11， 系统进入到工序二。同时随着工序的推进，工序一内的程序就转为不动作，所以此时黄色指示灯熄灭，定时器 T0 被复位。然后我们再来看工序二，同样当系统进入到工序二时， STLS11 被接通，然后状态 S11 里的程序开始动作，绿色指示灯点亮， T1 开始计时，1.5 秒后 T1 触点动作，置位状态 S12， 系统进入到工序 3， 同时工序2内的程序转为不动作。然后我们再看工序 3， 也同样当系统进入到工序3时， STLS12 被接通，然后 S12 里的程序开始动作，红色指示灯点亮， T2 开始计时， 1.5 秒后 T2 触点动作，置位状态 S10， 系统返回到工序 1， 同时工序3内的程序就转为不动作。好，那么现在系统会一直在工序1、工序2和工序3之间进行循环，直到按下停止按钮为止。那么我们到程序的最上方来看一下停止的情形，按下停止按钮，我们看到系统回到初始状态 S0， 然后成批复位指令动作，将所有工序进行复位，那么此时系统就回到了最开始的状态了。好，这样我们这节课的工作任务就完成了。那么关于步进 T 进度的功能和应用，大家是否更加清楚了呢？最后大家再来回忆一下 S10 到 S19 这十个状态有没有什么特殊的作用呢？好，本节课到此结束，更多精彩内容欢迎关注好奇心在线教育平台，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